看看我头顶上是什么树，这个叫欧洲的七叶树，又称为玛丽树。没错，这就是一个大玛丽，现在满地都是的。这是每年秋天这边看到最早的一种掉果子的一种大自然的植物。可惜这个人不能吃啊，巨大无比，还特漂亮。看一看这个就是它的外壳，然后里面掉出来的两个。哦，这个是两个，一般这里面就是一个的很大的，这两个的话明显这个就变小了。可惜不能吃，这个有一种什么碱，人要吃的话会中毒，但是动物是可以吃的。这个就是生物界的进化呀，满地都是这么多，随处可见。实际上这个现在已经时间有点晚了，它早就开始落了，它大概在9月中下旬可能就开始了。你看这个里面就是很饱满的一个，很多颜色都已经变黑了，只要你一细看，这里面掉的全是的散落着的。如果掉得早的话，颜色就已经变黑了，刚掉下来的话油光瓦亮的，就像我们那个糖炒栗子出来那种样的，特别漂亮。可惜啊，可惜它和传统的那个栗子最容易区别的，这样看实际上你看不出来，最容易区别的实际上是它的外壳。这种外壳呢，反正区别非常大，那个针比较短，然后比较粗，比较稀疏。那种传统的呢，就是这样绿色的，特别密，长得特别密，特别长。我这样一细看，满地都是啊。